是从小有阿姨，孩子有阿姨，家里啥也不干，然后就傻工作，这种状态就是维持了40出头。所以接下来你说这种状态还能干多少年呢？做核酸的还这么多人呢？我今儿要采访的是一位即将踏上加拿大移民之路的北京大妞，说起来算是一种缘分吧。小的时候住在同一条街道，上学又在同一所学校，还认识两位共同的朋友。在北京的时候我们不认识对方，在加拿大的华人群里却发现了彼此。这世界真是太小了。在外企打拼多年之后，现在他也到了为自己考虑未来的年龄。你是怎么想着出去的？是因为什么原因？你像我是因为就想改变一下生活方式，头40年一种活法，另外后40年就是另外一种活法。对，那你是怎么想的？我也是这个想法，就是头38岁之前一个活法，后面一个活法。其实我没有什么把这事儿特别当回事儿，就是有一天呢，我刷朋友圈，然后之前我一个朋友移民了，然后他加了一个移民中介的微信。后来呢他就办成了，然后我说那你给我一个吧，然后我就加完之后，我就那天刷朋友圈，那天都特晚了，都快睡觉了，然后刷出来他发出来一条微信说市场 marketing 可以走在已经被加入什么加拿大的职业名单中了，什么有希望了什么的，然后我就点开那个公众号，然后大概看了一下，后来我就扔那儿了。因为我就没往那儿想。首先我觉得我可能申请不成功，而且咱也不知道咱这条件是不是满足他这条件，我就一想到就射手座，一想到这么复杂的事情他就不想去做了。结果第二天早上我上班，这个不能说我上班工作不饱和哈，反正就是还有一点时间，然后就又看到了刷出来的那条，我就大概看了一下，因为他其实写的也挺清晰的，就是符合这些要求，我一看我都符合啊，然后我就给他发了一个微信，然后我说哎，我这个条件能不能申？人家说你当然可以申啦，说你可以到我们这儿来聊一下。后来我也没去，就微信大概聊了一下，我就说那我就准备材料吧，行就行，不行就不行，而且费用也没多少，就通过他来办，然后就巨顺利的就办完了。然后但是在这个期间我是经历了一个转变，就是从一开始不期待能办就办，反正办完之后我也不一定去啊，但是有这么一个也可以做个备选。然后到后来就是惦记了，因为你会加入一些群，大家都在讨论啊，你什么状态我什么状态，咱俩同样时间申请的，为什么你的状态变了我没变，然后就会有一些这个期待和这个想法了。然后再加上再后来就拿到那个大信封什么的，就超级兴奋了。但是真拿到了之后你就想我什么时候过去，我要不要过去，那时候又是另外一个，就冷静下来，你的想法就会更加理性一点。所以现在冷静下来，就是拿到身份之后，然后又过了这么一两年，其实还在国内生活，也不着急过去，因为在这儿其实工作都还蛮稳定的，也比较顺利，然后家也在这儿，亲人朋友都在这儿，然后你再去想要不要走，什么时候走，有没有必要走，为了什么，是为了孩子还是为了什么，其实我也没有一个特别清晰的。因为我觉得可能绝大多数移民过去他都是为了一大部分是为了孩子，但我觉得我不是然后我还是想体验更多吧，吃到更多，对吧，然后什么都见过，然后见过之后我可以选择说我不喜欢，那是因为我感受过了。但是我如果都没有感受过，我就说啊，这个可能我不喜欢，然后那个也不知道怎么玩，也没有去过，就会觉得有点遗憾。所以我觉得有选择的时候还是会去试一试，哪怕说试完之后我觉得在那儿我一点也不开心，我过个3年或者我2年我就决定回来了，那也是我的一个选择。对，我是觉得萨斯卡通北美的那种文化，那种民风比较纯，然后人也确实比较淳朴，然后是我想去体验的东西，所以我就觉得那个城市，包括现在我问我儿子，我说让你选我们这次再回去哪个城市落脚，我们是去多伦多还是回多伦多还是回萨斯卡通，
他说那我愿意回萨斯卡通，我不愿意去多伦多。这个我觉得孩子必须得感受当地文化，要不然未来他大了以后，他虽然可能一嘴流利的英语，但是他的思维还是家庭里的这种思维方式，对于他融入社会或者说机会可能会更少一些，可能会错过很多机会。你有没有什么在移民过程当中踩的坑，或者说需要给大家分享注意的一些东西？我没有踩过坑，因为我找的这个移民中介我认为其实还是很专业的，所以就两条路。如果你想移民打定主意的话，你要不然就自己上心点弄，就是自己会有 DIY， 你起码你得懂得这些东西，然后你还会比较聪明，然后比较细致的去整理这些东西，而不是说马马虎虎的，然后填个表都错哈。然后另外一方面就是，如果你不想干这些琐碎的事情，那你一定要找一个专业的这个中介公司，专业的中介公司。对，因为如果要是不专业的话，其实就是耽误时间然后钱。就我身边就会有一个例子，就是我然后找了一个所谓的好什么比较特别大的一个中介，但是最后他办的雇主也没有办下来，然后钱也没有退他好几十万，一分都没退，打官司呢，现在是当时交了五六十万了吧，然后最后就一直没有成。对，然后耽误了三四年的时间，然后年龄也拖大了，最后全家人就挺失望的。是什么原因你知道吗？具体的人家也没有细说，但是我觉得好像中介当时是为了挣那笔钱，他加了好多项，然后有办出去成功的，但是也有没有成功的，后来就卷铺盖卷走了，所以就是骗的成分还是蛮大的。公司卷铺盖走，而且公司还在王府井一个特别 fancy 的一个大厦里面，所以去过去签合同的时候就觉得哇跑不了啊，这么好的一个地方，然后办公环境又这么好，看人都穿着西装挺好，但是其实结果并不好。对，所以最好有认识的人，或者你身边朋友是通过他来办的，或者说他的各种资质啊，你就可以去查询。你要这回去了，有什么样的梦想，或者说对春风有一个什么样的规划？没有什么特别具体的，还没有到那一步，因为我目前人还在国内。但是以后我要去了的话，我觉得我可能会学点什么，学点真正自己感兴趣的，或者是好就业的吧。然后到时候看情况，就真正的去融入那个国家，然后还是要找一份工作。因为就算老公挣钱，其实我天天在家里也不符合我对自己的一个要求，因为我这人是忙惯了的，就是我有的时候会加班到，你问我为什么睡得那么晚，因为我在敲电脑，就是我基本上是孩子睡完之后我还要在工作，就特别忙的一个状态，所以常年这样其实对身体也是一个透支了。当然，但我就本身有点工作狂，就我还挺享受就是各种会议啊，然后各种项目在一起，然后让自己忙起来那个状态比较充实，所以一下给我放空到一个好像哪儿也不需要我了，然后我还各四处去观望，那我就不是很适应。所以我会尽量让自己去找一些事情，然后这些事情是会对我的未来起到一个积极的推动作用的啊，比如说为我以后未来职业铺路啊，或者说我适应当地的环境更有用啊等等的。所以以后要说再长远的五年之后的想法没有特别具体的，但是我还是想找到一个工作吧，找到一个自己觉得哎还行啊，干干试试，然后如果要觉得有意思或者有意义那就更好，如果说走走看好像需要调整那就再调整啊，总之还是要工作的，然后通过工作的那一个方面，然后去拓展自己的资源呀，然后结识更多的朋友啊等等，都是很好的。就是我听你说完了，我也挺那什么的，就是有一些共鸣或者感同身受的东西。我当时也是这么想，我当时还甚至于想，就是因为我一个人带孩子带太郎出去嘛，让他上学，然后我就可以，对，我可以去幼儿园学东西，因为当时我新移民的话会有这个语言班嘛，
他会有一个免费的语言班，嗯，然后他也能帮助你，一是说在语言就是更好的融入这个社会，就像你说的，嗯，在学习语言学习过程当中，他也会给你提供一些工作的机会，特别是女士。那你觉得有多少就是你身边的那是跟你同期过去的，他们找到了一个他们想要的工作，然后大概有多少他从事的是体力工，或者是他为了生存而做的不得不做的工作？这个比例我还真没那什么过，嗯，因为你像我在加斯卡通待了4个月还是5个月吧，就赶上疫情了嘛，得大家都包括我们的语言课全都停了，孩子在家，这就体现出小地方的这个一个劣势，就是他在可用调配资源上他会是一个短板，嗯，然后孩子基本上一周上一次网课，一次就半个小时，然后老师和同学们在视频里边聊聊天撤了，一周就为半个小时聊聊天啊，剩下的时间呢那完全你自己去那什么呀，就是他会跟你说家长自己去弄功课吧？没有，那你玩也无所谓，无所谓，你哪儿去不了啊？那他就等于什么没有学呀？对啊，就那就本身他所以就是因为那后来那几个那3-4个月吧，然后实在受不了，因为不知道到什么时候是个头，嗯，所以等疫情稍微好点的时候，我们就决定去多伦多了。要不是因为这个原因，我们可能一直会在萨斯卡通待着。本身更多的是在做什么？你知道的。我还真不知道，基本上都带孩子，多数带孩子。那我不喜欢。然后，很多跟他们聊，也就是说在那边你基本上对，这是我想刚才跟你说的，嗯，就是说你刚才规划的挺好的，嗯，但是不是给你泼冷水，嗯，但是这个必须要给你泼个冷水。嗯，你一定要有这个心理准备，嗯，因为国外和国内的这种生活节奏，嗯，社会背景，这个大环境不一样，嗯，他们没有这么，你说叫鸡娃，其实这回说是我们在鸡自己，对，我是鸡自己那种，对，所以这个可能会给你需要一个时间去适应，所以我在想问，看看参照一下其他人在做什么。大城市的话，那个机会多嘛，所以很多我知道的，做这个房产中介，然后做保险经纪，然后甚至有的去做这个 sales， 嗯，当然 sales 里边在萨斯卡通，是我知道有一些银行的那个在柜台接待，做柜台，然后或者做一些理财。那也需要专业知识的，但是必须得有 license。对，嗯，对，你也要学。你房产也要 license。这么老厚，还不止一本，全英文。然后，真的可能也可能我那个没关注这方面东西啊。嗯。跟国内肯定不是一种是工作状态。嗯。我觉得生活状态来说，相对于国内那是舒适的。然后别的。对，你还有什么问题吗？我没有什么问题了，你有什么问题吗？我好像也没有特别具体的问题。而且有问题你随时来找我呗。处处都是问题，其实。就因为主要处处都是未知，你还没有。对，就是我在北京这个舒适圈里已经待了太久了，就是从小有阿姨，孩子有阿姨，家里啥也不干，然后就傻工作，啊，这种状态就是维持了40出头。所以接下来你说这种状态还能干多少年呢？就是能干下去，只要你想干，但是你是不是要调整一下，或者说换一种方式？哎，那种方式不适合我，我回来再这么接着干，对吧？哪怕找不着现在这种工作，但也好过在那边百无聊赖。嗯，我觉得那边其实可以玩的很多，慢慢你去了以后，你再回，你就会发现一些东西。嗯，我觉得这个不用太担心。反正我是觉得，总体来说，那边的生活还会就对于将来啊，对于将来未来来说，就是像我们这个年龄段来说，未来在海外的生活应该会比在国内更舒服。舒服。就所谓舒服，就不会那么累，不累心，是
累，但体力上累你肯定会有，对，因为他那边没有阿姨，对吧？然后就算有阿姨你也请不起，然后这个，这个全方位的东西都需要你自己，嗯，对，然后但是也不是什么大事儿，对，其实一种，其实这是一种习惯。那你当你习惯了适应了，每个年龄段每个阶段的想法都会不一样嘛，所以顺其自然吧。嗯，我相信也会越来越好，也祝你下个月去，对，下个月去萨斯卡通能顺利回国，因为我还要回来。哦，对，那个应该问题不大。嗯，对，谢谢我，谢谢您。